在天愿作比翼鸟，在地愿作连理。这是一种多么的浪漫。我想每个人心中都有一个美好的愿望，我祝福在座的每位朋友都能实现你们心中那最美好的愿望。诗歌《愿》，作者蒋勋，朗诵者伟华，有请。我愿是满山的杜鹃，只为一次无憾的春天。我愿是繁星，舍给一个夏天的夜晚。我愿是千万条江河，流向唯一的海洋。我愿是那月，为你再一次圆满。如果你是岛屿，我愿是环抱你的海洋。如果你张起了船帆，我愿是轻轻吹动的风浪。如果你远行，我是那路，准备了平坦，随你去到远方。当你走累了，我愿是夜晚，是路边的客栈，有干净的枕席供你睡眠。眠中有梦，你就是我枕上的泪痕。我愿是手臂，让你依靠。虽然白发苍苍，我仍愿是你脚边的炉火，与你共话回忆的晚年。你是笑，我是迎合你的歌声；你是泪，我是陪伴你的星光。当你埋葬土中，我愿是依伴你的青草。你成灰，我变成尘。如果啊，如果你对此生还有眷恋，我就再许一愿，与你结来世的姻缘。谢谢伟华。